天气冷了，今天吃涮肉火锅。趁老公睡着，先把肉藏起来，等会看老公的表现，给不给他吃肉。老公，吃饭啦！哇，今天吃火锅了。来，媳妇，来，咱俩换换。看你都胖了，还吃肉，多吃点青菜啊。还是老毛病，一会有他后悔的。来来，多吃点菜。他可真行啊，使劲让我吃素的。来，那豆腐你给我加那么多干什么了？多吃点素的，看都胖成啥了。行行，我自己吃。先让他吃菜，吃饱了我再吃肉。涮肉夹着菜吃真好吃，一点也不腻。趁他不注意，赶紧夹着菜吃完。还差肉吃。吃啥肉呢？多吃点素的。你赶紧搁这吃，别这先吃。还想吃我的蒜肉，没门。你不仁就不要怪我不义了。得让他多吃点素的。来来来，多吃点啊。先把我最喜欢喝，这也要抢我的喝。我把肉全吃完，一点都不给你留了。我吃饱了。行，你去吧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我要吃牛肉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怎么是一大块豆腐？